校长叫做科技大学，我们叫慈济大学，但是我们明年八月以后会变成同一所大学吗？台湾慈济大学何运琪副校长、慈济科技大学罗文瑞校长和人文室主任谢丽华率领团队前来马来西亚，与吉隆坡和巴生两地的独立中学校长们进行深度交流。所以才会说，如果孩子够优秀，拿奖学金的话，省下来的钱来做这个 training program 也是一个 choice。做教育其实就是回归到根本，怎样帮助一个孩子健康成长嘛，尤其是对这个家庭经济比较不好的孩子，我觉得是一个佳音啊。可能有机会到这样子一种充满人文环境跟人文关怀的一种学习环境，去继续丰富自己的人生体验。根据统计，台湾2021-2022学年度的境外生人数中，来自马来西亚的学生大约有12,510人。由于马来西亚独立中学教育体系与台湾相近，因此双边有更多的交流空间。不只是在招生宣导上面，也希望透过我们大学的这一个比较好的一个教学资源跟研究的一个资源，可以到马来西亚这边来带动他们读中的这些生活营啊，一些科学营啊，让他们学生可以提早去认识整个大学的一个研究啊，跟专业的一个发展。慈济科技大学前身慈济技术学院自2012年起与马来西亚拉曼大学建立姐妹校合作关系。慈济高等教育团队也借此机会与拉曼大学校长尤芳达教授进行深一层的合作讨论。那么关于人才培养方面，我们其实还有很多也需要跟慈济大学、慈济科技大学呢学习，因为我们的医院也是刚落成啊，也是个有西医跟这个中医各方面的那个医药人才的那个培训呢，我觉得这方面我们可以进一步的去合作学习。台湾慈济大学医学院的教学品质国际有目共睹，两所院校期待建立双联课程的可能性，强化马台共同培育优秀人才的愿景。麦丹艾、林彦君、吉隆坡报道。